伍宗宪同吴珊瑜呢对父女档合作主持节目，经已有五年时间啦。除咗口碑同收视有好成绩外，两父女仲一齐获得过金钟奖奖项。宪哥呢位台湾综艺天王就话自己随时交棒，预备淡出主持界啊。什么都不重要，好吧？你身体要健康。对呀、啊，真的，身体要顾好。谢谢你哦，我的妆又要补了。爸爸超爱你。对、啊、，love you，love you。然后你他的个性啊，各方面啊，跟我很像。好、嗯。那我也觉得，我随时都在做交棒的准备。嗯。对，因为艺能界对我来讲哦、啊，这个太久了，太久了，做了快40年。对，然后还好以巴这5年有你，谢谢。我觉得很开心。Sandy 过去一年工作量都多过爸爸，宪哥就讲笑话，女女已经是屋企的摇钱树，但赞完女女无奈，宪哥就开始投诉对方，话说 Sandy 早前以性感低胸做形象上品牌活动，宪哥就表示有啲不满啦。不能接受，你怎么会穿那个低胸的？后来才知道是有代言呐、啊，有代言、啊。那一天的那个是拍摄啦，但是、就是有想说尝试一下。那你妈有看过吗？我尽量就是能封锁都封锁，没事啦，我都已经这么大了，对不对？你不大、啊，你算是中等而已，刚好了。我的年纪都已经 OK 了啦，哦、不用担心，不会有危险的。他其实有跟我讲啦，他说爸爸这个 OK， 我说不 OK， 哪里 OK 啊？不什么都可以，就不能乱露，好不好？这个我们这个。没有乱弄。华晨宇最近被踢爆未婚生子事件震惊娱乐圈，宪哥20多年前同样有相同经历，一班记者就借机会问下他对事件有咩睇法啦。谁？哦，华晨宇。哦，华晨宇 OK 啊，对啊，问问学长吧，对不对？那个真心诚意的去扛下你应该要负的责任就 OK 了，对啊。而我就是一个典范喽。我们身为一个艺人，对不对？我们最大的重点是在舞台上的表演，你看他唱歌那么棒，对不对？我们就看他表演就好嘛。那私底下的一个角度，不要作奸犯科就没问题，对啊。那我要有一个家庭，我要小孩，这还有什么问题？现在很多人生不出来，他们要做小孩、啊、要代理孕母要干嘛这样，所以你看这个不用代理，然后直接就处理了，这多开心。向来喜欢评论时事的宪哥亦都有被记者问到对台湾考虑封城抗疫的看法， Sandy 就立即代为抢答，说他们两父女对疫情处理都不多专业，叫大家放过宪哥，看来都是怕爸爸讲多错多啊。